实不是这样的，因为受卷轴长度的限制才被一分为二。它本来是一部书，讲的是一个连贯的故事，在中文圣经里，历代志排在撒母耳记和列王记后面。历代志的大部分内容其实都是在复述前两卷书，所以今天很多读者阅读的时候会想，等等，这些我不是才刚读过了吗？然后就直接跳过去了，真是很可惜。其实这卷书非常独特，在圣经中的地位也很重要。不过按照犹太人的圣经排序，历代志排在最后，因为它总结了所有的犹太经卷。这卷书的第一个词是亚当，这是本故事的第一个人物，最后一段则宣告了以色列从被掳之地归回。我们不知道是谁写了这卷书，但可以从一些细节来了解作者。这位作者生活在以色列人从巴比伦流放地归回的几百年之后，他当时的年代，耶路撒冷和圣殿早已重建，就像我们从以斯拉记和尼希米记中看到的那样，但事情进展的并不顺利。伟大的预言带来的希望是，耶路撒冷城和圣殿重建后，神将住在百姓中间，弥赛亚王会到来，万国万族都要在他和平的治理下生活，但这些一件都没发生。因此历代志作者重述了一遍大卫王和所罗门王还有其他君王的故事，希望借此给读者以盼望。这卷书包含两个清晰的主题，一个是对弥赛亚王即将到来的盼望，一个是对新圣殿的盼望。现在我们就来看看这两大主题。历代志上一开篇用了九章文字书写族谱，里面包含大量的名字，阅读的时候可能会让人觉得无聊透顶，但实际上他们非常非常重要。作者在这里总结了整部旧约的故事脉络，用的是所有故事中主要人物的名字。他这么写的时候，其实是在有意塑造两支关键的族系。第一支是应许中的弥赛亚王，书卷很多地方都提到了犹大支派，一路追溯到大卫王。应许中的弥赛亚王是大卫的后裔，从大卫开始，作者把族谱一直延续到自己生活的年代。作者关注的另一支族系是亚伦的后裔，祭司家族，当然也包括在圣殿供职的人。因此从一开始就能看到两大主题，作者盼望弥赛亚来建一座新的圣殿，而这件事就藏在这些古老的族谱中。族谱续完之后，作者开始重点讲大卫王的故事，其中大部分内容我们都很熟悉，都在撒母耳记出现过，但还是那句话，当中确实有重要的差别。首先，作者省略了所有关于大卫的负面故事，在那些故事中大卫有软弱。好，我们先暂停在这里，我们大概知道就是说这本书是怎么样一个结构，然后呢大概它是这整个书里面呢它包括了什么东西啊，然后有两个很重要的 OK， 一个是从大卫 OK， 另外一个就是祭司方面，我们大概有这个情况。我们不知道作者是谁哈，不知道作者是谁。好，还有什么我们知道的，大家想想还有什么我们知道的，我们从刚刚所学习的这个里面还有什么我们知道的，还记得什么，刚刚听到什么？听到这个书本来是一卷书，而且是整个历史的总结，对，没错，还有排序的问题，对不对？在犹太人里面他是怎么样，最后，最后为什么要最后啊，最后是最不重要还是最不重要，是最后面吗？总结，因为是之前的总结。OK， 所以最后基本上表示他的地位其实是很重要的，是不是？ OK， 我们应该可以这样想哈。还有什么呢？还有什么？还听到什么？他说最后是那个旧约的最后吗？基本上他们不接受耶稣 OK， 所以不要讲新约 OK， 犹太人不讲新约、哦、对不对、哦、对对，所以基本上是旧约 OK， 理论上是这样，旧约他们没有旧约新约的概念，他就是犹太经典，犹太经典的最后一卷他用的是历代志，因为这卷书非常重要，对吧？好，还有什么，还听到了什么？
还有就是讲两个重要的家谱，家谱两个很重要的姿态。OK， 一个是谁？一个是大卫的，一个是君王，对不对？君王的，一个是立位的，立位就祭司的，祭司的。OK， 立君，你不能把祭司跟立位混在一起，他们会很不高兴的，很不高兴。OK， 祭司基本上是真正在圣殿里面主祭事的。OK， 服侍神的那个立位人，毕竟地位还是稍微低一点，他们做的是蓝领的工作，坛子没有摆好，牲畜没有洁净这个陈设饼什么什么东西这个桌子该放这里该放那里，那个是立位人的事情，是吧？灯没有擦亮这个立位人的事情。所以祭司的身份跟立位人还是有差别的。好，但是有一件事情很重要，为什么要提到大卫呢？为什么？你们想到为什么要提到大卫？弥赛亚从大卫支派而来。That's right， 有一个概念，弥赛亚。这个弥赛亚是一定会有，还是不一定会有，还是随便说说的？一定有，就是在未来有，因为是当时只是预测。对，就是有这个预言，就是，对不对？有这个说法，他们相信绝对有弥赛亚。这个弥赛亚跟大卫之间有什么关系？他是那个家族的后人。Okay， 对，弥赛亚绝对不是一个拉车的、赶驴的或一个什么东西，他必须是从大卫的家族出来。所以，如果你现在有查到一个这个人是弥赛亚的话，他必须往上追溯，他的祖先可以追到大卫的家谱，这个是很重要的血统纯正，对吧？不会是突然蹦出来一个什么外邦人、外族人，这是不可能的事情。好 ，OK， 所以我们知道谈大卫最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个整个弥赛亚必须从他们家族里面出来。然后另外一个系列呢，最重要的事情就是祭司。要谈到祭司，所以我们谈到大卫王，谈到祭司，大卫是因为预表着后来来的这个弥赛亚。好，他们不承认耶稣基督，他们也不认为耶稣基督就是弥赛亚，所以他们到现在还在等，还没等到，他们认为他们的弥赛亚还没出来呢。 OK， 所以大致是这样子。好，来看一下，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英文的部分哈，英文的部分，看看这个是英文的部分是怎么说的。The books of 1st and 2nd Chronicles. While they're two separate books in our Bibles, that division is not original. Due to scroll length, the book was... 我要把这个字幕放出来。那把它放大一点，大家方便看。好。好，我们从头开始。The books of 1st and 2nd Chronicles. While they're two separate books in our Bibles, that division is not original. Due to scroll length, the book was divided in two, but it was written as one book with one coherent storyline. Now, in our English Bibles, Chronicles comes after the books of Samuel and Kings, and most of Chronicles is actually repeat content from those books. And so most modern readers, when they come to Chronicles, they think, wait a minute, I just read all of this, and so they skip it. And that's a shame, because this book is really unique and important in the Bible. In the traditional Jewish ordering of the Bible, Chronicles is actually the last book, because it summarizes all of the Jewish scriptures. The first word in the book is Adam, the first character at the beginning of the story, and then the last paragraph announces the return of Israel from exile. Now, we don't know who wrote this book, but we can tell from details within it, it was produced by somebody who lived a couple hundred years after the Israelites returned from the Babylonian exile. Now, for this author, Jerusalem and the temple were rebuilt some time ago, and as we learned from Ezra and Nehemiah, things were not going well. The great prophetic hope was that the city and the temple would be rebuilt, that God would come to live among his people, the messianic king would come, and all the nations would come live under his peaceful rule, and none of that has happened.
And so the author of Chronicles has reshaped these stories of David and Solomon and the kings of the past in order to provide a message of hope for the future. And we'll see that he's designed this book to emphasize two clear themes. First, the hope of the coming messianic king, and second, the hope for a new temple. Let's just dive in and you'll see these themes all over the book. First Chronicles begins with 9 chapters of genealogies, long lists of names. And you'll read these and think that this is kind of boring, and that may be true for you, but actually they're very, very important. The author is summarizing here the whole storyline of the Old Testament by naming all of the key characters in the stories. And as he does so, he shapes the genealogies to emphasize 2 key lineages. First is the line of the promised messianic king. So lots of space is dedicated to tracing the line of Judah that led all the way to King David, to whom the messianic promise was given. And then from David, the author traces that line up into his own day. The other family line that receives lots of attention here is that of the priesthood, the descendants of Aaron, who of course served in the temple. And so right from the start, you can see the 2 main themes, the author's hope of the Messiah coming to build a new temple, and it's rooted in these ancient genealogies. Now, after that, the author moves into the stories about David, and most of these are going to be familiar to you from the book of Samuel, but again, there's some really important differences. So first of all, the author leaves out all of the negative stories about David, where he's portrayed as weak or immoral. So Saul chasing David around the desert and persecuting him, the story of David's adultery with Bathsheba and then murdering her husband, all of that is gone. And what's left are the stories that portray David as a good guy. And not only that, there's also new additional material that you won't find in the book of Samuel that shows David in a very positive light. So there's a large block of chapters where David makes preparations for the temple. He arranges resources and builders and Levites and choirs. And not only that, the author also portrays David as a Moses-like figure. God gives David plans for building the temple just as he gave plans to Moses for building the tabernacle. So why all this new material about David? Sorry, 我刚刚没有开麦，我以为我已经开麦了。OK， 我说大家都没反应。OK， 好，我们看一下哈，我们刚刚把这个英文的中文大概都看完了，然后我们接下来来看一下这个文稿。OK， 这个文稿的编纂是花了很多的人力物力来编纂的。那我们现在呢，请一个志愿者来帮我们读一下这个文稿第一段哈 ，What is Chronicles 这一段，谁帮我们读一下好不好？ 我读一下吧。好，请。 First and Second Chronicle, while there are 2 separate books in our Bibles, that division is not original. Due to scroll length, the book was divided in 2, but it was written as one book with one coherent storyline. Nor in English Bible, Chronicle comes after the books of the Samuel and the Kings, and most of Chronicles is actually best content from this books. And so most modern readers, when they came to Chronicles, they think, wait a minute. I just read, Okay.
Go ahead, please. Am I go on? Wow, no sound. 抱歉，我的声音怎么一下又没有了 ？OK， 刚刚是哪一位姐妹念的？是 Jane 读的吗？是不是？我读了一些，后头又有姐妹在。好，没关系，没关系，你把它读完好了。先等一下， okay. 后面那位姐妹稍等一下，谢谢。OK， 好，请。好的。我看见刚才是忘记关麦了，我以为我自己在读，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没问题。好，请 Jane 来，没关系来，谢谢。Chronicle come after the book.Of Samuel and the king and the most of Chronicle is actually repeat content from those books. And so most modern readers, when they come to the Chronicle, they think, wait a minute, I just read all of this. And so they skip it. And that's a shame because this book is really.Unique and important in the Bible. In the traditional Jewish ordering of the Bible, Chronicles is actually the last book because it's summarized all the Jewish scriptures. Very good, very good. 谢谢 Jane. 我们稍等一下哈，我们先来看一下整个文稿，再看一遍。我们精读一下 What is Chronicles? 所以这一段主要是在讲什么 ？What is Chronicle？ 什么意思？这本书是什么书？在讲什么东西？所以我们才会说 What is？ 比如说 What is Bible？ 这个圣经这本书是什么书啊？它是干什么的 ？OK， 所以是这样子。好，我们接下来看 The Book of One and Two。OK， 这个 One and Two 我们应该怎么念？First and second, 对不对？我们有经验了吧？哈，一个是上，一个是下，所以我们读的时候不会念像我刚刚那样 one and two. OK, 是 first and second chronicles. OK, so the book of first and second chronicles. 哈，两本书上下。While they are two separate books in our Bibles. OK.While 这个 while 是什么意思？为什么需要一个 while？ 这个地方的 while 是什么意思？也就是即 while 在这里可以是中文里面的虽然、尽管，它是一个连接词、虽然是这样子，尽管是这样子，虽然什么呢？现实的状况。OK， 后面都是现在式，就是我们现在读的圣经。There are two separate books in our Bibles. 现在在我们的圣经里，它是两卷分开来的。注意啊 ，separate book， 所以一个上一个下，上卷下卷 ，two separate books in our Bibles. That division， 所以基本上我们很多时候我们这个地方会放一个 comma 在那里。那个 division， 这个 division 指的是什么？Division 是什么？区分了，分区分。OK， 它是把上卷跟下卷是分开来的，是不是？这个叫 division， 它是把它两个部分，两个就像两个部门一样，两个 division 啊。你是一个 division， 我是一个 division， first and second。这个区分本身呢，这个部分是 it's not original。什么叫 original？原始的 okay, 原来的原来这一卷书是很长很长很长的，一跟二都是一卷书，但是我们现在读的圣经已经是分成两卷书，所以这个句子就是要让你理解 while 就是一个连接词，虽然、哦、尽管是这样子 while OK， 虽然呢 that division is not original，不是原来就这样的，原来的历代志其实人家是一卷的。OK， 到这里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哈。好，
再来 due to， 什么叫 due to 啊？谁能告诉我什么叫 due to？ 是由于 scroll length， scroll 什么叫 scroll？ 就是那卷，那卷好大一卷。我们东汉的时候就有造纸，蔡伦造纸，他们有没有纸？没有，他们没有。他们用的是什么？羊皮卷。That's right， 羊皮。我们中国更早的时候还用书简，殷商时代还有木简，一条一条的竹子，对吧？串起来的。OK， 他们是用羊皮，他们这个民族是用羊皮。Due to 是因为 ，OK， 由于 ，OK。Scroll length of the book， scroll length 是指它的长度。这个卷呢、啊，一旦卷起来，一打开是好长好长好长的，是吧？很长的，因为这个书卷的长度 was divided in two， 它被分成两卷，不然的话，这羊皮很重，是吧？不像我们东汉蔡伦造纸，那个纸多轻啊，他们是羊皮，羊皮是有重量的哈。你看你手上拿一个什么路易威登的包，那个皮，如果是皮革的东西，其实是有重量的啊。所以因为它这个书卷的长度 ，then the book was divided in two， 它就被分成两卷了。But it was， 注意这个发音，到底是 written 还是 written？ 请问 ，written，written，OK，、okay, 每个人都注意了哈 ，written。It was written。为什么这个是被动式吗？是不是？是。这个 it 指谁？这卷书。这一大卷啊，哎呦，好大一卷书。It was written as one book。写的时候没有刻意写说啊，这边是上卷啊，这边是下卷。No， 他们是写的时候是当做一卷书来写。OK，with one。注意下面了 ，coherent storyline 这个形容词是什么意思？什么叫 coherent？ 谁可以告诉我？连贯的，哈，连贯的，一致的。OK， 不能够分割的，他们是连贯性的，所以 coherent storyline。storyline 什么叫 storyline？ 故事情节。情节 OK， 这个故事情节。这个 storyline 现在其实是很风行的一个字，你在描述，哎，我们这个什么《琅琊榜》，苏婶在看《琅琊榜》，这个连续剧的故事情节是如何，就是 storyline。OK， 我看《西游记》，这个《西游记》的故事情节是怎么样，就是 storyline。OK， so one coherent storyline， 所以它的故事情节是完全连贯性的、一体的。没有说啊，到这里就是啊什么？当然，我们中国的这个《红楼梦》是有，请见下回分晓 ，right？ 我们知道，但是基本上在这个历代志是全部一体的故事的情节哈，没有说哪里斩断的哈。OK， now in English Bibles， 在英文的圣经里面呢 ，Chronicles comes， 他就开始讲什么？开始要讲这个书的次序的问题了。Comes after the books of Samuel. 谁知道 Samuel 是什么？撒母耳。撒母耳。撒母耳记。好，这个地方还有一个 Kings。这个 King 应该打。这个是什么？列王记。很多很多的王，所以我们叫列王记。Samuel and Kings, OK? 好 ,Samuel and Kings. 所以在这个现在英文版的圣经里面的排版，这全世界都统一的哈。这个历代志是在撒母耳记跟列王记的后头。OK， 我们圣经读的越多以后，我们对于圣经的次序一定是很清楚的。第一本圣经的第一本是谁？创世纪。这个没有人会不知道，对不对？没有人会不知道。OK， 好。所以呢，接下来就出埃及记，是不是？好，这个次序我们都了解。那么你的历代志的位置是在撒母耳记跟列王记的后面。好，还有呢 ，most of Chronicles is actually repeat， 所以 most of 指的是什么？大部分的 most of
Okay, 它历代志的大部分 most of is actually repeat content. 什么叫 repeat content? 重复的内容 content, 比如说一本书的 What is the content of the book? 这本书的内容讲什么啊？这本书的内容是西游记，讲一个猴子，讲个什么东西。 That's the content. Repeat content 指的是重复的内容，跟什么内哪些书呢？ From those books. 这个 those books 指的是谁呢？ Samuel 记，就是前面这个句子前面提到的，一个是萨摩尔，一个是列王记，所以这三本书其实是非常重要的。这三本书其实内容有重复的部分，尤其是 Chronicles 历代志跟人家是有重复的部分。 OK, 好，所以它是一个重复的内容。 From those books, those books 指的就是前面提的两本书，两卷书，一个是萨摩尔，一个是列王记。OK, 好，基本上我们应该说几卷书，书卷，因为那个时候是没有一本一本的概念。我们中国人 东汉的蔡伦造纸才开始有一本一本书的概念，在那个时代，在旧约的时代，都还是一卷一卷书。他们想到书不是一本，他们想到书是要扛着很重的一卷，那个叫做卷。 OK, 好， So 他从那个跟那个那两本书是重复的内容。And so, 注意啊，他讲的重复 most of the chronicles, most of chronicles, 那就指这一卷书的大部分的内容跟萨摩尔跟列王记是重复的。那如果重复的，干嘛我要看这么多遍呢？这个价值何在呢？好，下面就讲了。所以啊，因为它重复吗？ Most modern readers, 谁是 modern readers?我们 OK, modern reader 指的是现代的读者们，你跟我，我们就是现代的读者们。 OK, 这些现代读者们 when they come to chronicles, 这个 come to chronicles 什么意思？为什么要 come to chronicles? 什么意思？我们进入这本书就来读这本书，写这本书。我们来到这本书，我们来读这本书的时候 they think, they 指的是 modern reader, 就像我们这些人，我们就会这样想，读一读，哎呀，这个内容不是跟前面的萨摩尔记跟列王记好相似哦，大部分都重复啊，所以会说 wait a minute, 什么叫 wait a minute? 等一分钟，等一等， wait a minute, 等等Wait a minute, 我在上厕所，外面有人敲门。 Hey, wait a minute, 我在里面。 Wait a minute, 我现在小孩叫我去什么买个什么东西，我说买个披萨给他吃，我说 Wait a minute, 等我这个事情做完啊，等一等。 Wait a minute, I just, 后面这个 R-E-A-D, 你是念 read 还是 read? Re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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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为什么念 red? Red, 过去刚才读的。That's right, 我读过了。 I just read all of this. 这些内容我刚刚才读过啊，不是吗？因为就是印证前面说的 Chronicles 历代志的大部分 Most of Chronicles 大部分全部都是跟列王记 Summer 就是重复的，所以读者读的时候，哎，等一下，我这不是刚刚才读过吗？好，因此他们就会做一个动作， So they skip it.什么叫 skip? 跳过去。跳过去是什么意思？就是 这一段不读了，下一本书去。就不想读了，是吧？省略。哎，这个我已经读过了，我不要读了。这大卫的事情我知道了啊，那个什么扫罗什么东西啊，我都知道了，就跳过去，叫 skip it。skip it。OK, skip, 什么东西你没有按部就班的做，或者是读书这两页你跳过去，这个都叫 skip it, OK? 有的人是跳级升学的，他中学只念了两年他就升到大学了，这个就是 skip it, OK? 所以他们就跳过去。And that's a shame, 这是写作的人他们的意见哈，这个是 a shame, 什么叫 shame?羞耻羞辱，这个很丢脸，羞愧
这个 shame 是什么意思？其实是这些人不应该这样做，对吧？如果你真的把它跳过去了，哎呀，你真丢人啊，你不该这样做，是这样的口气。 OK, That's a shame. OK, 所以 shame 可以，这个字可以用在什么地方？怎么样？用在什么地方？ Shame 通常用在哪里？不应该做的事情做了。是的。好，今天你应该在家里好好准备功课，明天期末考，居然你没有读书，你跑出去跟同学去打篮球了， That's a shame, 对不对？丢人呢。That's a shame. 这个 shame 没有你想的那么严重，说丢脸不丢脸，只是觉得你做了不该做的事情，你这样不好，就可以讲 shame. OK, 口语里面很多地方都可以讲 shame. OK, 好。你妈妈比如说今天 你一个毕业舞会，你妈精心的给你准备了一套衣服，结果你没有穿， That's a shame, 可以这样说， That's a shame. OK, 还有什么事情可以 shame?中国人有很多大帽子的哈，你父母这样养育你，然后你不怎么样， That's a shame, 你没有孝顺父母， That's a shame. 还有什么 shame? 还有什么可以 ask? That's a shame. 嗯，你没有考上学啊，你弄啥没弄成啊，就是你太太对你很好，然后你居然做对不起她的事， That's a shame. OK, 还有呢？妈妈给你准备饭盒饭，给你准备好好的，你到学校去居然没有吃，倒掉了， That's a shame, 这个是绝对不可以， That's a shame. OK, 好，为什么说他 skip it 是 That's a shame 呢？ Because 他现在给你原因了， This book is really, really 一出来这口气就很强，真的是 unique, 注意重音啊， unique, 你的重音在哪里？在第二音节 unique, unique. OK, 什么叫 unique? 唯一的，这独特的，很有，它非常有特色，它是非常独一无二的，别人没有的特色，叫 unique and important. 它有两个特质，一个是 unique, 一个是 important in the Bible. 在圣经里面，它是非常独一无二，它有一个特色，而且是非常重要的。Unique and important. Unique 这个字我们通常用来形容什么？什么事情是 unique? 每一个人都是独一无二的，就是很特别，很重要的，很重要。 Unique 很多时候很多人喜欢来讲人，Oh, you're very unique. 我今天跟你交朋友啊，他说，哦，你可能觉得我个性很内向啊，可能觉得我没什么，跟我说话很无聊吧。哦，不会啊，我觉得你很有特色，你很特别， You're very unique. 这个 unique 就是说你这个人很有特色，很独一无二，我在你身上看到别人可能没有。 OK, 但是也有另外一种说法，注意了啊，这只是开玩笑哈。有些人说女的如果真的长得很漂亮，哎呀 beautiful 什么东西一大堆的字，讲到这个女的没什么好讲的，嗯， You are unique. OK, 这个时候就要小心一点，实在没得好讲了，你总要有个字给她插在头上，对吧？你就说 Well, you are very unique. 这是一个非常礼貌而且也挺好听的一个字， unique. Unique 就是讲人家挺特别的，独一无二的。 OK, 比如说个性上啊，想法上啊，或什么方面都可以讲 unique. OK, 当然你要讲说比如说像马云好了， OK, 马云很多人批评他的长相， Well, he looks unique, 也有人这样讲，对不对？没有其他的字来讲，他不会讲他说很丑或很怎么样，他会说他很有特色啊， very unique. 好， OK, so 这一卷书， OK, 历代志上是 really, really, 真的很 unique and important in the Bible.好，所以他给你先打个强心剂，告诉你这卷书它的地位其实很特别的。In the traditional Jewish ordering of the Bible, ordering of the Bible 指的是圣经的书卷的次序 ordering. 这个 order 这个字一般怎么解释？什么叫 ordering? 排序。我叫个外卖也可以是 order, 对不对？我下个单，我订个货可以是 order, right? 然后另外 order 还可以指它的次序。
OK， 它的次序，这个地方 ordering of the Bible 指的是圣经里面书卷的次序、啊、在 traditional， 什么叫 traditional？ 传统的，传统的 OK， 传统的犹太的经典的圣经的次序、啊、书卷的次序里面 chronicles， 注意了 ，chronicles 虽然是 s。这卷书的名字一定要有 S 啊，历代志，历代志里面 is， 为什么要用 is 啊？说前面不是复数，为什么 is 呢？为什么？老师，这是整体性的，整体的意思。它是一卷书名，这书名自己就自带复数 ，OK？ 所以我们讲的是这一卷书 is actually the last book， the last book， 什么叫 last book？最后一本 That's right. Actually, 事实上在犹太传统经典里面这个历代志根本是最后的一卷书 It's actually the last book. 所以学起来哈刚刚前面有个 really, really unique and important 这里有一个 actually 这个副词也很常常用 Actually, OK 你现在是去哪里呀、啊、要去晚自习吗 Well, actually,事实上我是想去打篮球 actually OK actually 事实上所以事实上呢这个 Chronicle 历代志这本书呢是最后的一本啊，这个讲的是 traditional Jewish ordering of the Bible 犹太传统的这个圣经的书卷的次序它是最后一本书好它告诉你位置为什么 because it summarizes 什么叫 summarize总结了总结概括了 OK All the Jewish scriptures Jewish scriptures 什么叫做 Jewish scriptures 犹太经典犹太的经典经书经典 Right scriptures OK 所以他们犹太人我们有 Bible 的概念他们不见得有 Bible 的概念他们觉得就是一个一个的 scripture 合成一大套它的概念是这样的因为它反正也没有你的新约的部分它不承认、基督耶稣是弥赛亚是吧、啊、所以对它来讲还停留在那个原始传统的一卷一卷的羊皮卷的概念里面所以它为什么会叫 scriptures 就是这个道理 OK 当我们在这是习惯的问题哈在我们读到 scripture 大写的时候而且它是 S 的时候其实指的就是什么会是别的书卷吗不是它指的就是圣经 OK 它指的就是圣经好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哈所以 scriptures Jewish scriptures 这是犹太的经典 OK 好有没有问题这一段里面我们现在有没有什么问题没有问题啦OK 好没有问题我们再请一位志愿者现在我们已经把所有的字大概都念过一遍我们都晓得发音是该怎么样或者是什么地方该注意的我们现在请一位来给我们读一下好不好从头再读一次刚刚有一个哪一位这个刚刚是 Lydia 是不是来 Lydia 麻烦你帮我们读一下就读这一段就好哈从What is Chronicles 开始来 Thank you Jane What is Chronicles?The books of the first and second Chronicles. Well, there are two separate books in our Bibles. That division is not original. Due to scroll length, the book was divided in two, but it was written.As one book with one coherent storyline. Now, in English Bibles, Chronicles comes after the books of Samuel and Kings, and most of Chronicles is actually repeat content from those.books and so most modern
readers when they come to Chronicles, they think, wait a moment, I just read of all this. And so they skip it. And that's a shame because this book is really unique and important in the Bible. Unique and important in the Bible. In the traditional Jewish ordering of the Bible, Chronicles is actually the last book because it summarizes all of the Jewish scriptures. Very good. It summarizes, 因为它后面是 all the Jewish scriptures. 好, 到这里, 有没有问题? 所以大家发现我们把, 老师, 嘿, 请说。 我想问一下那个次序, ordering, 这里, 能不能用 order 呀? 不用 ing? 不可以。 不可以啊。 对, order 是动词, 这个地方 ordering 指的是它的次序。 Okay. 那个order 好像也有名词的, 原型它也有当名词的。 也有当名词, 但是, 比如说我们大部分的, the order of 什么什么东西这样子, 它这个地方指的是 traditional Jewish ordering of the Bible, 是为什么用动名词, 它指的是那些犹太人, 他在排序的时候, 它有一个动作性, 他们在排的时候就是这个样子。 OK, 所以用动名词可能会比较好一点。 好的,谢谢老师。 OK, 好。 OK, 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 大家发现我们整理过以后, OK, 我们讲一遍之后, 大家读起来都会很小心, 而且该断句, 该什么地方都读得非常通顺。 OK, 好, 有没有问题? 老师,那个coherent。 Coherent, yeah. Coherent 是连贯性的，它没有中断，不是说一卷刚好就讲一个什么 story， 那个什么猴子王大闹花果山， 然后后面又讲个什么蟠桃盛会， 不是这样， 它基本上都是连贯性的， 一卷跟二卷， OK， 这个历代志的上跟下， 他们的故事是有连贯性的， 叫 coherent storyline。 好，故事的情节，right，good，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老师，这个while，上面那个while，嗯哼，while，我们刚刚讲这什么意思？谁可以回答？一开始的我讲的时候，这个while是一个，尽管，虽然是这样，对不对？啊，虽然。 While there are two separate books in our Bibles， 在我们的英文版的圣经里面。 虽然他们是这样两本书， 但是他要告诉你， that division， 那个区分出来两本书， 这个区分把它分割出来， is not original， 不是这本书原来就这样的， 不是这样子的， 是后来的人才把它分开来， 分开的原因， due to scroll length， 因为这个书卷太长了， OK， 太长了， 所以才这样做， 好。 有没有其他的问题？没有问题哈 ，OK， 好，那我们再请一位来读一下，好不好？哪一位来给我们读一下？看刚刚有谁？好，来 Janet 来给我们读一下，谢谢。从那个 What is Chronicles 开始来。What is Chronicles? The books of First and Second Chronicles. Well, there are two separate books in our Bibles. That divisions is not original. Due to scroll lengths, the book was divided in two, but it was written as one book with one coherent storyline. Nor in English Bibles, Chronicles comes after the books of Samuel and Kings. And most of Chronicles is actually repeat content from those books. And so most modern readers, when they come to Chronicles,
they think, wait a minute, I just read all of this and saw this gibbet. And that's a shame, because this book is really unique and important in the Bible. In the traditional Jewish ordering of the Bible, Chronicles is actually the last book, because it summarizes all of the Jewish scriptures. Very good. 注意啊 ，sion 或 tion 的时候，你注意一下 ，division。Division as 对 division， 然后后面有 traditiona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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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traditional， sion 跟 tion 稍微小心一点， OK， 好， OK， thank you， Jane， thank you， 有没有其他的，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哈， OK， 好，我们往下走， OK。OK， 我们来读一下这个小段的哈。我们来从我看下面从 OK 读一个小段。The first word in the book， 来谁帮我们读一下好吗 ？The first word in the book， That's right。好，嗯 ，OK。The first， the first word in the book is Adam， the first character at the beginning of the story。And then the last paragraph announces the return of Israel from exile. Okay, 好 First word, 第一个字，这一卷书的第一个字叫 Adam. Adam 是谁？亚当。亚当。好 The first character, 他是谁？什么叫 character? 章节。人物角色对吧、人物角色这个电影太精彩了里面有好多个 characters 指的就是好多个人物好多的角色 character the first character 亚当就是 first character at the beginning of the story 整个故事历代志的全部一开始第一号人物就是老祖先 AdamAnd then the last paragraph, okay? 所以他从第一个字告诉你从哪里开始最后一段 paragraph 是一段一段一段的叫 paragraph 最后一段 announces 什么叫 announces 什么意思宣告 ,OK, 他就宣告了下面这件事情 ,OK, 这件事情叫做 The Return of Israel, Return of Israel, 什么叫做 Return of Israel? 以色列的归回。以色列的回来哦回来 ,OK, 他们要回来 ,Exile, from Exile, OK, 什么叫 Exile? 流放他们流放。又回到他们以色列原来的地方这个叫 Return of Israel from Exile OK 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我们再请一位给我们读一下好不好 The first word in the book 来哪位给我们读一下啊，老师我读一下请读 The first word The first word in the book is AdamThe first character at the beginning of the story. And then the last paragraph announces the return of Israel from exile. Very good. So the last paragraph announces, you know, announces. Announces. 这个字就很文雅对吧哈他没有用说什么 speaks 或者是 talks about 或者是什么 write about 他用的是 announces 很正式的宣告 announce 什么 announce 校长今天在升旗典礼上正式宣布我们学校第一名的学生要保送初中这个是 announce right 所以正式大声的宣告 announces the return of Israel from exile OK 他们从流放苏武牧羊可以回来了这些有以色列人都可以回来所以基本上就已经让你有个概念历代志是从哪里讲到哪里 OK 从亚当一直讲到以色列人流放以后被放回来了 OK 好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好然后我们接下来再继续看哈。The
author， 谁是 author？ 作者。author 不要忘记啊，作者。OK， 好 ，author 这个字用在什么 ？author 也可以是一个人名哈。以前美国有一个卡通人物，他就叫 author， 然后很多小朋友都很疯狂这个卡通。哇 ，author 这个其实这个发音蛮难的哈，很多小朋友都看过这个卡通，都疯狂。哇，我最好的朋友是谁？我喜欢 author 做我的 friend。Author， OK， 好 ，author 也是作者的意思。这个 author 可以做什么的作者？歌的作者可不可以 ？Ours 可以，可以，不能。写书的作者可不可以？可以，可以，可以。还有什么 author？ 还有什么地方可以做 author？有还有什么地方写一个人的传记 ？OK， 这个作者是什么 ？Author， right？ 写一本书还有什么 author？ 我们国家的，比如说什么一个正式的一个什么宣告，或者要写一个什么正式的一个文件，中印双方签一个什么条约，它的作者是由哪一个人来起草的，就可以是 author。Okay, author. 好，所以 author 就讲了这本书的作者。Now we don't know. 第一句话就告诉你不知道，不详。Now we don't know. Who wrote this book? 我们不知道谁写这本书。但是 we can tell from details within it. Within 是在它的里面，从它里面的这些细节里，我们大概可以猜这个人。It was produced. 这个 it 指的是谁？是什么东西 ？It. Chronicles 指这本书，对不对？好，历代志呢 ？It was produced by somebody. Produce 哈，这个地方它不用 write， 它用 produced。这个 produce 什么意思？生产老师。Right， 被做出来，对不对？一个作品，因为他是作者嘛，这个东西被做出来是过去没有的，他也不是抄人家，他自己写出来的，就是他产生出来的。Right， 这个是 produced。好，这个 produced 可以用在很多时候，文学作品、艺术创作，啊，跳一个舞，编一个舞 ，It was produced by 什么人？ OK， 这个舞的创作者啊，哦，produced by 什么一个伟大的舞蹈家。这个视频，这个纪录片 ，it was produced by 什么什么人 ？OK， 好 ，so it was produced by somebody， 可不可以用这个地方？可不可以用 anybody？ 可不可以？不可以，不能，可以啊，肯定就用 somebody。Anybody 是什么意思？任何一个人，任何人，所以不合理，完全不合逻辑啊！注意这个地方不可以用 anybody。It was produced by somebody。OK， 它是被某一个人，我们知道一定有一个作者，某个人，但只是我们不知道他是谁而已。So it was produced by somebody。这个人是怎么样 ？Who lived a couple hundred years？ 注意了。A couple hundred years， 这个 a couple hundred 到底是几百年？两百年。OK， 一个一定要 a 啊，你用 couple 说一定要 a， 不能直接写 couple hundred。OK， a couple hundred 是一个两百年。OK， couple 只要讲到 couple 就是二的意思。OK， a couple hundred years 两百年，什么两百年？After the Israelites returned from the Babylonian exile, okay, Babylonian exile, 这个以色列人打死他都不会忘记的。什么叫做 Babylonian exile? 巴比伦流放。巴比伦流放到巴比伦是吧 ？OK, 好。所以那个时候是犹太人，我们还记得那个故事，犹太怎么样？亡国了是吗？
亡国了，就被人家全部赶去苏武牧羊了，统统送到巴比伦去了。这个叫做 Babylonian， 因为那个城市叫 Babylon， OK， 所以后面加 ian 就形成它的形容词 Babylonian exile， 哈，是到巴比伦去的，巴比伦的这个流放。 OK， 好，这个是两百年，在什么之后的两百年？在以色列人从巴比伦流放回来的两百年。所以可以归纳结论出来，这个是某一个人，一定有一个人写这个东西，这个人的身份，他的时间点应该就是在巴比伦流放回来以后的两百年。 OK， 那这个大家不会忘记了。 Now for this author，啊，有关于这个作者 OK， Jerusalem and the Temple， 也对于这个作者而言的话， Now for the author， for this author， Jerusalem and Temple were rebuilt some time ago。 所以你注意那个时候有一个很重要的历史事件是重建 Jerusalem， 这是哪里呀？耶路撒冷，耶路撒冷要重建。 The temple 指的是什么东西啊？圣殿。谁的圣殿？神的圣殿。 OK， 耶和华的圣殿。所以耶路撒冷还有神的圣殿被建， were rebuilt， 被重建。 Some time ago， 请问 some time ago 是很长的时间，很远的距离，有好几百年吗？还是很近的距离？应该是很比较近的距离，比较近的距离。所以对于这个作者而言，当时我们可以感受出来，这个耶路撒冷还有神的圣殿呢，应该在他之前一段时间被重建了， were rebuilt， OK， 已经被重建了。所以他是那个时代的人。 And as we learn from Ezra and Nehemiah， 这两卷书我们现在都好熟悉啊。什么叫 Ezra？ 以斯拉记。Nehemiah 是谁啊？以西米记。That's right。 说我们从这两卷书里面我学到了 things were not going well。 这个 things were not going well 什么意思？事情进展的不顺利。不顺利指什么事情啊？圣殿建的重建，圣殿重建指很多事情。以色列人回来以后日子过得好不好？请问不好。很多事情进行的顺利吗？ Not going well。 Right， things were not going well。 Things were not going well 这句话在口语里常常用。OK， 怎么样？听说你最近搬到上海来了。 Well, things were not going well。 是啊，我是搬到上海来，但是事情没有我想象的那么顺利。我想开公司，公司开不起来。我想找工作，工作找不到。我公司的人又怎么样？外面又欠了一些钱。我家里面老婆跟我吵架。 Things were not going well。 OK， 事情没有进展的很顺利。 OK， 所以我们现在已经确定了，这一定有个作者。作者知不知道是谁？不知道，不知道。但是我们可以猜，我们可以猜它里面的细节，可以猜。这个呢，一定是有一个人制造创造出来的，一定有人写作这本书。然后这个人的年代 ，OK， 他大概活在以色列人从巴比伦回来之前还是之后？之后，应该是之后。哦，之前他之后的多少？之后一段时间，两百年。OK， 所以从巴比伦流放，这些以色列人都回来了，回来以后的两百年。OK， 他活在那个年代。OK， 对于作者而言的话，那个时候刚好耶路撒冷还有圣殿才差不多一段时间之前才刚刚被重建。但是我们从后来的以斯拉记跟尼希米记里面学到，当时的情况，以色列人过得并不好，很多事情进行的不顺利。 Things were not going well。 好，到这里有没有什么问题？老师，那个
as we learned for Ezra and Nehemiah, wisdom of you learned from. Learned for, as we learned for. 我们在学哈，你比如说你是讲说我们从这卷书里面学的，是不是？好，通常 as we learn for 意思是说，如果我们很专心的想要去学习，我们从这个 learn for 是为了学读《以斯拉记》，为了从这个《尼希米记》里面我们去学习我们所学到的东西的时候，我们可以说 learn for。OK， 你这些知识你怎么会知道这么多事情的 ？Oh, I learn for 什么事情 ？OK， 我是为了读什么东西我才学会这些事情的，所以你可以用 learn for， 有没有问题？好的，谢谢老师。好 ，OK， so 我们从以斯拉记、尼希米记，我们可以从后面的几卷书里面，其实我们就可以看出来，事情是非常不好的。The great prophetic hope 是什么？Great prophetic hope， 什么叫 prophetic？ Prophetic 这个字从哪里？预言，大的预言，预测，预言。我们知道先知怎么说 ？Prophet 是指那个行业的人，叫做 prophet。像什么撒母耳、摩西，他们都是先知，对吧 ？Prophet。好，那他们如果说预言，动词是哪个字？Prophesy， 他会说预言。OK， 这个地方是一个什么词 ？Prophetic， 形容词，是预言的先知的 hope。这个 hope 是什么东西？希望。OK， 所以伟大的 great 是很非常伟大的，伟大的先知的希望呢？当时先知的希望，也就是说，在事前的时候，有先知对这段时间他们的希望，他们对这些，哎呀，以色列人现在流放回来了，他们寄予厚望。这个厚望是什么呢 ？The city and the temple. City 指的是谁 ？City. Jerusalem. 城市耶路撒冷。耶路撒冷。那个时候没有别的哈，没有这么多七七八八的其他城市，大城他们眼睛里就是 Jerusalem city and the temple。 temple 指的是什么？人的圣殿。圣殿 would be rebuilt。 怎么样，他们希望，他们带的希望，就是伟大的希望，就是这两个东西一定要重建，被重建。 would be rebuilt，一定要被重建啊！所以他们的希望，所有先知的预言，伟大的希望就是城市 Jerusalem， 还有这个 temple 一定要被重建。That God would come to live among His people， 然后神就可以怎么样，在他百姓的中间，在他的子民，在他的百姓中，神就会来到跟大家一起生活。OK， 所以这个地方你注意到他用 would， 为什么要用两个 would？ 他为什么要用 would？ 是虚拟的语气吗？这块这个事情发生没有？过去将来，过去将来，没有，过去将来。他对于未来的期望是不是？未来的期望，只要这个桥一造好。哎呀，我们村里的产业，所有的水果就可以卖出去了。现在桥通了没有？还没有 ，right？ OK， 所以在先知的年代的时候，先知对这个寄予厚望，他们的厚望就是，只要这个圣殿跟这个耶路撒冷给重建以后，重建的目的是干什么？干嘛要重建呢？为什么要建耶路撒冷呢？为什么 ？The God will come to live among His people.That's right, the God will, 神就会下来跟他的子民住在一起了，这个是他们最大的希望。哦，第三个 would 出现了， the Messianic King would come
谁是 Messianic King？ 这是什么 ？Messiah。是。那这个 Messianic 是什么词性？形容词。形容词。Messianic King， 这个是什么？这个是弥赛亚王啊。王。他们知道有一个这样子的王 ，OK？ 他们基本上。被亡国过，被人家什么巴比伦拉土牧羊、嗯、那个心是破碎的，多么渴望我们再有自己的王起来，而且他们的王标准还特别高，不是我今天随便点一下、嗯、啊，张三你当王吧，不是，这个是要神亲自拣选，我们要蒙神的祝福，所以我们要你要蒙神祝福，你一定要先把耶路撒冷建起来，要把神的圣殿都建起来，神高兴了跟你们在一起，好，神会亲选哪一个是以色列的王，是不是他们想回到旧日的荣光，以前那种以色列兴盛的情况，那就是 Messianic King。 OK， 所以有三个 word。 OK， 好，第一个 word 是 City Jerusalem and Temple will be rebuilt， 第一个希望这个赶快建起来。二，God would come to live among his people. 啊，神会下来跟他的子民住在一起。太好了，神跟我们住在一起。第三个 word, Messianic King, 这个弥赛亚的王会来，会有一个王的啊，我这个讨神喜悦，神会选择的。第四个 word 出现了， All the nations would come live under his peaceful rule. All the nations 指的是谁？All the nations 是谁？各个国家、列国。列国是谁？外邦。外邦的，还没有信神的、嗯、对不对？其他的外邦的这些人、嗯、非犹太人的这些国家、啊、All the nations 其他的民族也会问，他们也会来。Live under 在什么之下活着？ Under his peaceful rule。什么叫 his peaceful rule？ 这是什么东西？什么意思？指谁呀？ his peaceful his 是谁？神弥赛亚，神的弥赛亚 peaceful rule 弥赛亚 peaceful rule 这是暴君吗？是不是暴君？和平的，是和平的，统治的，统管。所以神是不一样的 ，OK， 神掌管的国家，神掌管的城市，神掌管的地上都是 peaceful 的管理 ，OK， peaceful 不是像今天我们地上人一掌管之后，这个打那个，那个杀那个，打打杀杀的，神不一样，是 peaceful rule， OK， 所以这是第四个 word。 好，一二三四，四个 word， 请问发现了，整个都发生了没有？没有，没有。None of that, none of that has happened. 没有一件事情发生。好，所以 that means 所有先知的盼望、伟大的这个厚望哈。第一个，圣殿有没有重建？没有，也没有建好。好，第二个，神有没有下来跟人民在一起？没有。弥赛亚王来了没有？没有，万国万邦是不是都来归顺啦？都在神的这个统治、这个治理之下，有没有？都没有。None of that, none of that has happened， 都没发生。OK， 所以才要用 would， 对不对？如果发生了，会不会用 would？ 不需要啦。That's right， 所以你现在学会这个语法了。如果它发生了，根本不会用 would 这个字。一看到问你就已经心里凉半截了，这个事情是不会发生的。 OK， 所以同样的道理，问就是说一个对未来的期望或者是一个假设语法。假如你给我500块钱，明天我就跟你一起去旅游。 If you give me $500, I'll travel with you. I would travel with you。假如你给我邀请，我明天就到你家去烧烤。If you give me invitation, I would go to your house. 这都是有假设的情况的 ，OK， 还没有发生的。好，这个有关 would 有没有问题？
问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好，我们现在请一位来给我们读一下，好不好 ？The author， 从 the author 开始。那我们可以读一下吗？好。The author. Now we don't know who wrote this book, but we can tell from details within it it was produced by somebody who lived a couple hundred years after the Israelites returned from the Babylonian exile. Now, for this author, Jerusalem and the temple were rebuilt some time ago, and as we learned,For Ezra and Nehemiah, things were not going well. The great prophetic hope was that the city and the temple would be rebuilt, that God would come to live among his people. The messianic king would come and all the nations would come live under his peaceful rule. And now that has happened.Hey, okay, none of that, none of that. 这个口气很强哈 none of that, 通通都没有。好。Okay, 所以一件事情都没有发生 ,okay, 都没有发生。好。我们看一下还有谁可以给我们再读一下这一段 ,the author。author, 来。Lisa 来 ,Lisa 给我们读一下。谢谢。Thank you. Now we don't know.Who wrote this book? But we can tell from details within it. It was produced by somebody who lived a couple hundred years after the Israelites returned from the Babylonian exile. Now for this author, Jerusalem and the temple were rebuilt some time ago. And as we learned for Ezra and Nehemiah,Things were not going well. The great prophetic hope was that the city and the temple would be rebuilt, that God would come to live among his people. The messianic king would come and all the nations would come live under his peaceful rule. And none of that has happened. Very good. None of that. None of that.OK, 这个学起来吧它可以连读哈我们在口语里面 none of that has happened. OK, none of that. OK, 所以一件事情都没有发生而且他也把写出来了就是那些先知们他们伟大的这种盼望厚望是这样这样这样希望这些事情都发生然后就从此王子跟公主过着快幸福快乐的日子我们就非常的平稳然后过着非有以色列人就过着非常平安的日子了结果 none of that has happened. 没有一件事情发生好。OK, 下面我们再来看 OK, 下面说 Genealogies 这个字什么意思有没有人知道 Genealogies 什么意思家族的老师家谱家谱对吧家谱 OK, 好你有没有发觉我们在念圣经的时候家谱对以色列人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如果一个家族里面跑出来说哎呀这个是私生子哎呀这个不知道爸爸妈妈是谁这个在那个社会里面的时候这是一个非常大的搅扰的所以每一个人一个萝卜一个坑你的父是谁你的母是谁特别是那些这个有权有势或者是很有知识的犹太人的话他们家里面通通都是规规矩矩的就算有两个太太有三个太太 that's okay 但是孩子必须清清楚楚的是谁的父亲到底是谁这个很重要 好 genealogies 就是指我们的家谱或者是我们中国人叫族谱 OK 族谱 OK 但是不管怎么样东方西方都一样在那个年代的时候所有的 genealogies 记载的是什么以男性还是以女性为主男性男性啊像我们这种的话就大概什么张氏王氏李氏就过去了 OK 啊所以就没有主要都是以男的为主那以色列的时候也是以打仗的为主 OK 如果你是20岁以上身强体壮你是什么什么这个都要登记入册的 OK
And so, 因此 ，OK, the author of Chronicles, OK, 所以这个基本上 author of Chronicles 指的这个是我们的历代志的作者 has reshaped these stories of David and Solomon. OK, these stories, 这些故事有关于大卫跟所罗门 David and Solomon. Reshape 这个字很有学问啊，这个字是什么意思啊？改变，能改吗？这个字我们不能完全讲改变，应该是怎么样？重新塑造，磨造，塑造，但是也不能就是黑的写成白的啊，是不是？那这个 reshape 是怎么解释的？修订，重新变形了。好，它变什么部分？你想想看，注意啊，不可以黑的变白的。对吧？那怎么办？如果你是作者，你怎么写 ？Reshape 就是重点变一下，重点变一下，还有什么方法没有？嗯、是不是有的部分可以不写？角度，写的角度不一样，对吧？哦，然后是不是有些事情可以先不写嘛？对不对 ？OK， 我们可以，中国人最擅长报喜不报忧。好的写很多，不好的可能先暂时不写嘛，这也是一种方式，对不对？可是不可以黑的变白的，他娶一个太太，你说写两个太太，这是不可以的。 OK， 他犯了什么罪，他是因为什么而死，你要写得很清清楚楚。但他中间生命很长嘛，中间可能干了一些坏事，那个坏事可能就先不写，把他好的部分写一写，这个是可以的，对不对？好，所以 reshape， 注意这个字啊、哦、reshape 这个字就是这个意思。OK， 它可以，你可以说修订，或者是重新编审，或者他把他的故事整个重新的编审，但是不可以说是黑的变白的，就是不可以完全不照史实来写，不是的，他只是有挑着写，就是这样做的啊、哦。OK， 好。所以呢，这个历代志的作者他是挑着写的，挑选着写的，有关于大卫跟所罗门王，好 ，David and Solomon， and the kings of the past。Kings 当然就是，你看《列王记》，你如果喜欢 king 的人，通通去读《列王记》，全部的王全部在那里了。The kings 指的是《列王记》of the past 过去的那些王，他这样子做的目的是 in order to， 他为什么要 reshape 啊？ in order to， 为了要怎么样 provide a message of hope for the future。 这里重点来了，他 reshape 的原因是因为 provide a message of hope。 什么叫 message of hope？ 提供一个有希望的信息。For the future， 为未来，对，这个就是很符合我刚刚讲的一句“报喜不报忧”，对吧？对于未来报喜不报忧，因为这些人也是凡人，其实他们也干了很多不好的事情。但你写很多那些黑暗面的时候，对未来就没有希望、没有盼望了。所以他是选择着写，所以这个 reshape 的意思，他是挑着写的。OK， 他有些写，有些地方他就、不写在这个里面，所以是 reshape the story， 他是 in order to， 为了要，这个目的是为了要 provide a message of hope for the future， 为未来提供一个很有盼望的信息。为什么要这样做呢？有没有想到为什么？嗯，就是激励他们吧，老师，激励他们有盼望。当时的以色列人当时生活的不好，进展的不顺利。OK， 当时的以色列人才刚刚苏武牧羊回来，对不对？然后这流放回来，然后事实上 things you know were not going very well， 这个日子其实过得不怎么样。然后想要建圣殿，想要这个，想要那个，很多事情都进展的不顺利。你这个时候再写一大堆，哎呀，过去的黑暗历史什么东西的，人心就没有盼望。所以为了要提供一个 provide a message of hope for the future， 为他们未来的子孙、为未来提供一个有盼望的信息，所以它是有剪裁的
reshape， 不是变造历史哈，他没有改变历史，但是他有所剪裁，这是有的 reshape。 好，首先他做了什么事情？ First， the hope of the coming messianic king as second， 第一件事情他有提到一定有 messianic king， 这个是谁呀？Messianic King 是谁？摩西亚王。对，弥赛亚王。 The coming， 他要提 The hope， 有关于弥赛亚王要来的这个希望，要在这本书里面一定要提到 The hope of the coming Messianic King。 Second， 第二条 The hope 也是有关希望，对吧？都在讲希望。 The hope for a new temple。 New temple 是什么？先造的圣殿，先修建的。OK， 好，所以两件事情他一定要讲，这是很有希望的。第一，你们放心，弥赛亚王一定会来的啊，这个是一个希望。第二个，圣殿一定要建的，新圣殿，这个希望也是有的。OK， 好。第三个，他下面讲了，他说 ，Let's just dive in。什么叫 dive in？老师上面一句没有讲，是不是漏了一行？哎，我看，哦 ，sorry， 我漏了一句。And we will see that his design， 我们也看到这个作者 his design this book to emphasize two clear things。他呢是 he 这个一撇一个 s， 这个是什么字啊？什么意思 ？He 怎么样？强调 has， 这是完成式哦。He has designed the book， OK， this book， 他把这本书设计是怎么样呢？ Emphasize， 完全怎么样，着重在两个地方，看重在两个部分， emphasize， 强调两个部分。 Two clear themes， 什么叫 themes？两个清晰的主题，老师。好，这个 themes 可以用在什么地方？文章有主题，比如说我看一个舞台剧，这个舞台剧是有主题的，这个连续剧是有主题的，这个什么歌唱，这首歌是有主题的，都是叫 themes。OK， 所有文字能表达的，所有艺术的创作都可以有 themes。我今天办个画展，画展的主题 themes。OK， 好，他这卷书有两个非常清晰的主题。第一个就是弥赛亚要来的希望，这个盼望是绝对有的。第二个 ，second， the hope of a new temple， 也就是新的圣殿的这个盼望是有的。OK， 好，所以我们刚刚漏掉的这一段主题很清楚了，一个弥赛亚，另外一个就是新的圣殿。好 ，Let's just dive in。我们现在如果在讲话啊，现在我来做主持人，央视现在介绍，下面我们要放个纪录片给你们看。Let's just dive in。这个 dive in 什么意思？潜水是什么东西 ？Dive 是什么？这个动词是什么？字面上什么意思？潜水啊，老师，就是掉水里，潜到水里面去，潜到水里面去叫 dive in。In 是 inside the water， OK， into the water。 那么如果我现在是在讲一个节目，介绍一本书，或者是一个什么歌舞剧，一个电视剧， dive in 是什么意思？沉浸于那个里面。我们就直接进入主题，直接进入那个情境里面。我们现在讲个故事，讲花果山的故事，我们现在就直接进入花果山了。我们现在讲牛魔王的故事，我们直接就进入牛魔王那里去了，有没有问题？所以 dive in 在很多时候，在很多节目的开始，比如说这个央视现在介绍一个节目，或者是一个什么歌舞剧，一个表演，一个什么东西，很多时候主持人都会告诉大家，好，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来观赏，来享受今天某某某给我们带来的钢琴演奏。 Let's dive in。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 ？Dive in， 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哈。我今天放电影。好，那现在我废话不多说，直接进入主题。我们现在开始看电影吧。Let's dive in。OK， 就进入这主题了。
And you will see these things all over the book. All over the book 表示整本书你都可以看到我们刚刚讲的两个主题。第一个主题是什么？第一个是什么？弥赛亚会来，对，再来，一定会来，这是有盼望的。第二个呢？新的圣殿的建立，圣殿一定能建立起来，圣殿建立。所以他整本书就是在写这个。哦，现在我们了解了这本书为什么重要。他讲的大部分的内容都是前面什么撒母耳记啊，什么列王记都讲过的，不是吗？那所以大多人前面不是讲啊，就跳过去不看了，这都看过了。但是你忽略了它有两个非常重要的主题，在当时这卷书非常非常重要，犹太人很重视。为什么？你告诉我，为什么？因为给人希望，给人希望。那为什么这卷书后来成为所有犹太经典的总结最后一卷书？为啥到现在还读嘞？你说为什么犹太人还在读？神肯定会来，弥赛亚王肯定会来。等一下，犹太人的概念，犹太人的概念，弥赛亚来了没有？没有，没有，他们一直在等，还在等，他们还在等，还在等，还在建殿，还在等这两件事。建殿还在建，对吧？现在不晓得什么第一圣殿、第二圣殿、第三圣殿还在建，所以这两件事情都还没解决呢。所以，继续读，哎呀，充满盼望。所以犹太人每天捧着这个书，这是最后一卷书啊，很重要啊，我们每天还要继续读啊。这就是为什么这卷书以次序来讲，它为什么对犹太人这么重要。它是一本鼓励人心的书，它是一本总结的一本书，而且它的两个重点是犹太人非常看重的。一个就是什么？弥赛亚王一定要来。第二，他们弥赛亚王，因为他们想要恢复他往日的荣光，以前的犹大国、以色列国，这多么大的荣光，一下都没有了，一天到晚给人家去苏武牧羊了，是吧？ OK， 好，这个一定要建立的。第二个就是圣殿，不可以放弃，一定要圣殿。干嘛一定要圣殿呢？反正耶和华也是有地方住，人家在天上住得很好，你干嘛一定要建圣殿呢？请问，他要和人民在一起，他们希望神和他们在一起，和人在一起。Very good, very good. 所以你现在了解犹太人在想什么了吧？你可以理解他们吗？啊，所以你在读这个犹太的经典的时候，犹太的历史的时候，你得站在人家那个角度来看。就像外国人如果读我们中国的历史书的时候，他得站在我们中国人的角度来看这些东西，才能理解我们那个年代为什么会写出这样的东西来，我们中国人到底在想些什么。所以同样的道理，我们现在在读犹太的历史，在读这些圣经的时候，你得想象当时的犹太人是什么心态之下，怎么拖了这么多年，两千多年前的事情到现在还在那里读，而且把这卷书放在犹太经典的最后，这么这么重视它呢？因为他念念不忘，第一，弥赛亚还没来，他认为还没有来，第二，这个圣殿还没建好，所以神才不跟我们住在一起吗？所以他对这两件事情念念不忘。 That's the reason why. 所以最后一个句子他说 You will see these things all over the book. 整卷书你全部都可以看到这两个非常重要的主题贯穿全书。他不停的在讲这个。好， First Chronicles， 好，我们讲的是上卷书哈。First Chronicles begins with Nine chapters of genealogies. 这个很厉害啊，九章啊，九章。Nine chapters of genealogies. 九章通通都是在讲族谱。Long list of names. 哎呀，一个很长的名单，通通都是名字。And you will read these and think. 你会这样读，然后会想怎么样？ That this is kind of 什么？Boring. 什么叫 boring 啊？无聊啊，老师。太无聊了，因为张三李四王二麻子念念念念念念，全部通通都是以色列名字，我们觉得太无聊了啊，没有故事性。
And that may be true for you. 这些也许对你来讲，你 true 就是指这个事情真的，你真的觉得很 boring 啊。It's true to you. 但是后面跟你告诉你了 ，actually 哈，你看每次 actually 出现的时候，都是前面给你一个说法，后面哎，其实它是怎么样 ？Actually, these okay. Actually, they are very, very important.事实上这个名字是很重要的，为什么很重要？有没有人可以告诉我？因为他是那两个重要家族的，要是以后有弥赛亚来，就要追那个家族呢。好，名字为什么重要？他下面就要告诉你了。The author is summarizing.他基本上作者在这个地方写那么多名字的目的是因为 summarizing, 什么叫 summarizing? 总结。总结。他在这里总结概述。Here, the whole story time of the Old Testament. 他基本上做的是这件事情。The whole story line of the Old Testament. 这是什么？就是一个旧约故事，旧约所有的故事情节，旧约所有的故事情节通通都包括在这里了。 OK， 旧约所有随着这个名字一代一代的传下去，从上面亚当开始一路一路下来。那如果中间你有不认识的话呢，你就要回去去看了。哦，亚当你不知道他是谁， OK， 你要看创世纪。Right? 亚伯拉罕你不知道是谁，那你回去找。啊，如果这个约瑟你不知道是谁，哦，你要回去找。Right? 是不是约书亚不知道是谁，摩西你不认识，你要回去找摩西。OK， 好，有没有问题？所以这是一个 whole storyline， 是一个整个故事情节，旧约的故事情节， The Old Testament。他用的方法就是 naming all of the key characters in the stories. Naming 这个 name 它是个动词还是什么？动词，动词用 ing， 用动名词，用动名词的形式，它命名什么？ Naming genealogies。Naming all of the key characters, 他提到所有的名字，把这些名字都唱一遍。All of the key characters, 谁是 key characters 啊？关键性的角色。关键性的，重要的，对吧？啊，比如说像我们讲到《三国演义》，刘关张，这个绝对是关键性的人物，你不可以不提刘关张的，对吧？你要提这个什么西游记，你不能不提孙悟空啊，他是 key character， 不能不提唐僧啊，一样的道理， key characters。 所以呢，他就把这些故事里的所有重要的人物，重点的人物全部把名字都提一遍。 And as he does so， 所以就随着他这样做下去， he shapes the genealogies to emphasize two key lineages。 OK， 他就 shape，这个 shape 又来了，前面我们刚刚是 reshape， 现在这个 shape 是什么意思？这个 shape 什么意思？变形，造成的，造成，他给他造型一下，对不对？把这些基本上我跟你讲过它是有剪裁性的是吧、oh, shape 它基本上它是会把这个整个家谱 genealogies 是很冗长没有错，但是在这个里面它之所以这样做的原因是它就会把这个族谱整个的形式照它的要提的这个重点都造型出来了，来 emphasize 来重点的提到 two key lineages。什么叫做 two key lineages？ 啊，什么叫 two key lineages？ 什么叫两条主要的线 ？OK， 有两条线。我们写故事是有好几条线的，一条线写猪八戒在那里跟那个蜘蛛女和什么东西，一条线我们写这个花果山，猴子带到花果山，一条线我们可能写唐僧在女儿国，这是有好几条故事的线。
two key lineages. Okay, 好，哪个 two key lineages？ 我们请一位先把刚刚的这个先读一遍，好不好 ？Genealogies， 谁给我们读一下？好 ，Lydia 来读一下 ，Genealogies。要读了，有谁愿意读？接着读啊！OK， 那你唱啊，那你先读吧，你读吧。好 ，Glory 来 ，Glory 来。好，谢谢老师。Genealogies, and so the author of Chronicles has reshaped these stories of David and Solomon and the kings of the past in order to provide a message of hope for the future.And we'll see that he's designed this book to emphasize two clear themes. First, the hope of the coming message king, and second, the hope for a new temple. Let's just dive in, and you'll see these themes all over the book.First Chronicles begins with nine chapters and of genealogies, long list of names, and you read this and think that this is the king of boring. This is kind of boring. And that may be true for you, but actually, they are very, very important. Okay, 这个 kind of.Kind of 什么意思啊？嗯，有一点这样，有点。OK，kind of 就是把那个语气稍微削弱一点。他长得怎么样啊？嗯 ，kind of kind of beautiful。那他到底美不美？不美，不怎么美。他有一点美。OK，kind of beautiful。OK， 如果他真的是美的不可一世的话，我马上。哎呀，她美的简直是不可方物，太美了 ，She's so beautiful, right? 但是如果说 She's kind of beautiful， 怎么样 ？OK， 美了 ，OK， kind of OK。这个今天看的电影怎么样啊？有没有意思啊 ？Kind of interesting， 那是有意思还是没意思呢？意思还好吧？还好 ，kind of 有点意思 ，kind of 啊。今天我做的牛肉面怎么样？好不好吃啊 ？Kind of。那什么意思？班班吧，可以了。OK，kind of。OK，so that's reason one. It's kind of boring， 就是说有一点会觉得很无聊。OK， 好 ，very good。注意一下一个字哈，那个谁 ，Glory emphasize。老师，这个词我还不懂啥意思。emphasize 什么意思？谁告诉我？强调。强调 ，OK， emphasize， 特别强调什么东西，特别完全重点在什么上面，叫 emphasize。我跟孩子讲很多话，他都听不进去，但我反正 emphasize， 我强调一点，你晚上只要十点钟回家，十点以后回家，你就别想我给你开门，这个就是我强调的部分。老师说 ，OK， 我跟你什么都讲了，强调一点。只要你们没有考好试的话，你们就休想上大学了。Emphasize. 明天我们要去旅行，学校强调所有一件事情都不重要，最重要是你们的安全。Emphasize. OK， 就是他强调的事情。好，有没有问题？嗯 ，emphasize. Emphasize. Very good. 谢谢老师。OK， 好，下面我们再来请一位给我们读，谁可以给我们读一下？我读吧。OK， 郭海涛。好，哪一位？我们读这个 The author is summarizing， 来。是我来吧。好。好。The author is summarizing here the whole storyline of the Old Testament by naming all of the key characters in the stories. And as he does so,He shapes the genealogies to emphasize two key lineages. Okay, 所以
他这样子做的原因就是因为他有两条主要的线 OK 主要的线路，也就是他的 story OK 他的故事线是有两条很重要的线的 OK。 好，这里有没有什么问题？刚刚这个说一下没有关系，怎么样？就是 lineage， 他这个讲的就是 lineages， 他这个也有血统的意思是吗？家谱也是跟着 genealogies， 他俩是有可以互用吗？好，我们再讲，要看你什么地方就叫血统，什么地方叫，它基本上是一个系，一个家系。家脉，这应该叫什么脉系，对吧？脉系 OK。 比如说这个我们的老祖宗 OK， 他娶了两个太太，这两个太太呢分别又生四个孩子，四个孩子以后又生了几个孙子，孙子后来又怎么样怎么样，结果这生了四个八个孙子里面通通不成才，就只有他这一条线，比如说这一个血脉，这一个脉系呢，哇，后来做了大臣了，做了王公了，做了什么东西，这个叫 lineage。 他们这一家这一个血脉，哇，通通都很有成就啊，每个都当这个臣子，每个都当朝廷重要的官，这个叫 lineages。 有没有问题？所以用在哪里，我们这一条的血统全部都是取汉人的，他们那一条的血统那个是脉系全部都是取匈奴人的，假设我随便乱讲哈 OK。 我们这个血脉的通通都是当东固公务员的，他们那个全部都是都是当武将的，当将军的 lineage。 我的老祖宗可以推到朱熹呀，所以我们这个家族这一个血脉全部都是读书人 lineage， 指的就是整个看族谱的时候这一条线下来。所以看你在强调什么东西的时候，用中文汉语的语境来形容的话，你可以讲是一个血统，你可以讲一个脉系。Two lineages， 好，我们现在注意了，两个脉系下来。 OK，thanks。 有没有问题？ Thank you。 没问题哈。First is a line of the promised messianic king. Okay, 所以讲这个脉系的时候，他一定要讲，你注意了，我们刚刚不是讲有两个主题他不能放弃的，念念不忘的，对吧？你现在是犹太人，你把你的脑袋换成犹太脑，犹太脑袋，第一个念念不忘的就是什么？就是这个弥赛亚王。弥赛亚王的盼望是不可以忘记的，他这本书的重点。第二个重点就是那个修那个圣殿这件事情不可以忘记。好， First is a line of the promised messianic king. Messianic king 我们已经知道是什么了，这个弥赛亚王，但是为什么要加个 promise， 这是什么东西啊？为什么要讲 promise 的呢？就是原来那个神应许的，旧约应许的。OK, the promised, 这个 promise 指的是神，耶和华神应许的，所以这个弥赛亚王是被应许的，就是一定会有的，是不是这个意思？神应许的，那一定要发生嘛，是不是啊？所以这是一条线，我们前面讲的 lineage， 对不对？ lineage， 所以这里一定有一条线专门讲这个弥赛亚王的。 So lots of space， 这个 space 指的是什么？空间。空间，什么的空间呢？什么的空间呢？篇幅。篇幅， that's right， 你看多文雅的字啊，一个书里面的篇幅，一个书里面的空间，它比如说这个书里面二十页可能都在写这个方面的东西，叫 space， lot of space is dedicated to， 什么叫 dedicated to？老师线上什么意思？ dedicate to， 那表示这个空间都专门用来，我们专门用来做什么用？ is dedicate to， right？ 是不是？
我们常常讲专款专用，专什么专用，这个意思就是说我这本书里面的重点就是要讲弥赛亚王，所以他专门用来 tracing the line。 什么叫 tracing the line？追溯这条线，不是 the line of Judah。你注意啊，犹太人是念念不忘那个犹大国的时候，那些犹大国以色列国时候那旧日的荣光永远没有办法放弃，所以他们在 tracing。 tracing 是什么动作啊？做什么？追踪那个祖先，追溯追溯追溯，对吧？我刚刚跟你讲我的祖宗是朱熹，哇，我上面祖父的祖父，祖父的谁谁谁谁，哦，原来是朱熹，这个叫 tracing。 我的祖先是这个卫青，我是这个大将军，唐朝的大将军，所以 tracing 一直追溯上去， that's tracing。 tracing the line of Judah， 他追溯上去是犹大这条线，这个线 that led all the way to。 什么叫 all the way to？ 一直一条线 一路到底 led all the way， 领着你一路到谁为止？到谁？大卫王。大卫王。所以这一路上一直往上追，一直往上追，可以追到他想要恢复犹大的荣光嘛，所以这个犹大这条线不可以放弃的啊！犹大这条线一直追 all the way to， 一路追到大卫王。 OK， 好， to whom the messianic promise was given。 好，现在为什么要追到大卫王？告诉你原因了，因为 the messianic promise was given to。他为什么跟这个弥赛亚王产生原因，产生关系？为什么？出自大卫的后裔。因为这个弥赛亚王这件事情，这个应许基本上就是给到大卫的。先知都已经预言了，神透过先知讲过了，将来这个弥赛亚王是必须从他的子孙，大卫的子孙。你记得在新约的时候OK， 那个瞎子在路边，大卫的子孙啊，你可怜可怜我吧， right？ 他第一个喊出来，所以已经人人都知道耶稣就是弥赛亚，所以人人都知道怎么样，他就是弥赛亚王，他就是大卫的子孙啊。否则的话呢，就不用喊他大卫的子孙了，是不是？ OK， 所以这个一路上哈，犹大一直追上去，这个犹大的荣光一路，他们的老祖宗可以追到大卫王。这个大卫王是个很关键的人物，为什么非要提大卫？因为当初这个弥赛亚的应许就是给到他的。好，那这样就很清楚了，有没有问题？没有，没有问题。好， and then from David， 从大卫那一点， the author traces that lineUp into his own day， 这个是什么意思？ From David， 那个时候从大卫，然后再怎么追呢？From David， 从大卫 ，OK， 然后呢 ，the author。这个作者是不是这个作者 ？OK， traces， 所以他又追溯 ，OK， 追溯 that line up 那条线，那条脉系一直上，追到什么意思？追到 up into his own day， 这个是什么意思？就是追溯到他这个作者自己的那个年那个时代。追溯到他自己的年代，所以这个是以我们来讲的话是就不叫追溯了，我们这个叫怎么样？追下来，是不是？就是从他的那一条线跟他自己的这个时代画上一个
能够产生一个关系，那一条细脉系怎么追下来，怎么画下来，有没有问题？一个是溯源往上，一个是往下。老师，这里为什么不用 down， 不用 trace down， 要用 trace up？ 这个很有意思哈。OK， 它是从这个 from OK author traces that up OK into 这个 trace that line up。你如果想要用说 traces that line down into his own day， right？ 我们想的是 line down， 是不是？但是呢，在这个在这个讲法里面应该怎么说？这是一个习惯用语的问题哈。Trace up to， 你不管在英文里面的 trace 不一定要 up 或是 down， 这个 trace 的原型哈 ，trace， 凡是你 trace 一个东西，你们有没有小孩小的时候写中文字的时候描红本，那个就是 tracing。描红，不会写中文字的时候就描呗，那个叫 trace， right？ 我不会画小花啊，那我就沿着这个描描出一只花来。我不会画狗狗，我就沿着这个叫 trace。所以对于他们来讲，这个 trace 不一定是 up， 不一定是 down， 而是沿着它画。这样能不能理解？嗯，好的，理解了。OK， 所以 trace the line up into 指的都是习惯用语，就是 up into， up to， 一直画到什么地方为止。OK， 所以不一定是 up 或 down， 它不会 trace down 或 trace up， 它基本上就是说它一直画到什么时候，画到它沿着这个一直追，一直追，追到它自己的当时的年代为止，所以叫 trace that line up into。我们这个 up 你要这样看哈，你看哈，比如说我说这个事情现在到底怎么发展的，怎么样啊？ OK， up till today I still cannot get the money back。 up till today 是不是 up？你不会用 down till today， 对不对？有没有问题？up till today， 一直到今天为止，我这个笔钱就是拿不回来。一直到今天为止，我的孩子还是不听我的话。up till today， 一直到今天为止，我的丈夫还没有回来。一直到今天为止，我还是在忧愁困苦之中。up，OK， 都是 up， 所以。这个 up 你不要想成我们中文的那种 up 的意思， OK， 好，所以它是一个习惯用语，就是 trace that line， OK， up into his own day， 就是那条线一直画画画画到他自己的时代，从大卫的时代一直画下来，画到他自己这个时代，这个脉系， OK。 好， the other family line that receives lots of attention， 所以第一条线 first is a line of the promised messianic king， 这个大家没有问题了，这个是已经被应许的，一定要有弥赛亚王，大家都知道。第二个 the other family line， 这个地方它不用，它用的是 family line。 什么叫 family line？ 这个家族线，家族的脉系， OK， 这一脉相承的脉系，这个家族的脉系 receives lots of attention。 这句怎么解释？什么叫 receive lots of attention？ 就用了很多笔墨来写，这个意思吗？ No。比如说这个球员，哎呀，他帅得不得了，又好会打球。He received lots of attention。这个刘晓庆一出场 ，She received lots of attention。这什么意思？受到很多的关注。刘晓庆一来，后面的明星都没人看了，都抢着要去跟刘晓庆拥抱，给他献花，给他要签名。这个叫 receive lots of attention。当然 ，lots of attention 也有不好的。
他刚好现在被双规了，或者他刚好出了个丑闻，他刚好这个什么包养了什么，做了一些坏事。Well, he received lots of attention. 很多人现在都盯着他看，关注他。OK, 就是他受到了很多的关注。这个关注 ,lots of attention, 可以是好可以是坏。OK, 不一定是好的。OK, 好。他现在据说亏空了国家的公款多少多少万，到现在还没有给抓起来，还没有双规呢。在这个阶段里面 ,he received lots of attention. 媒体整天采访他，都注意他。哎，你是不是亏钱了？哎，你是不是偷了国家的什么钱呢？ Right? OK. Receive lots of attention. 所以注意了，这是一个习惯用语。Receives lots of attention. 不管是刘晓庆也好，不管是谁谁县长被双规什么东西， receive lots of attention.如果他在班上是个好学生， he receives lots of attention. 什么意思？功课好吗？大家都关注他，是不是都注意他？历史老师上课要看看他，地理老师上课要看看他，数学老师也看看，哦，这就是我们班第一名学生， receives lots of attention. 好， OK, 好。另外一条家族的脉系在这里受到很多关注的， is that ofThe priesthood. Is that a priesthood? 什么叫 priesthood? 祭司的血脉。祭司的职分。我们讲同什么什么 hood, 就是那个做那个工作的 OK, 那个职分或者是那段时间。比如说 childhood, 童年做小孩的那段时间叫 childhood.Manhood, 什么叫 manhood? 你的儿子现在正在经历 manhood。成人时期啊，就男人时期， 是男人那个职分。Manhood, right? 他准备在做一个成年的男人，他现在正长成一个成年男人，所以你这个时候你要培养他这种男人的气质， childhood, right?Womanhood 好像 很多人没有人在 重视这个 Manhood 很多人提到，哎呀，你那个做妈的你不能太唧唧歪歪的，常常好像把你儿子管得太死，你他将来是要有男人，要有男人气概，所以你要培养他做决定啊，让他大气啊，这个叫 Manhood。 所以男孩子在中学的阶段他可能特别会跟妈妈起别扭，这个叫 manhood, OK? 我们这个地方讲的什么 priesthood, OK? priesthood 是做 priest 的时候他的这个职分叫 priesthood, 有没有问题？还有一个字 motherhood, 什么叫 motherhood? 嗯？是不是乳养时期？母亲的职分，母亲的职分，母爱，或者是有时候就指母爱，母性，母性，有些人是没有母性的。OK, 小孩生下来，哎，觉得像小猫一样哈，没有那种，有的女人是这样子的。OK, 好，所以 motherhood 是做母亲的天性，母性，母爱 ，motherhood。还有 fatherhood 也有这样子，做父亲的你就要有父爱，你就要知道你成为父亲你就要有责任感，这个叫 fatherhood。 OK, 好，这个 hood 讲到这个地方。 OK, 好，我们来看下面呢，这个地方讲的是 OK, so 另外一条线，一条线是专门讲 messianic king 这些所有的这个弥赛亚王的，然后呢一直追到就是从到大卫王，然后再从大卫王划下来到他这个时代，这条线他整个都追得清清楚楚的。另外一条线就是祭司的职分 priesthood。 priesthood 最重要一条线要讲的就是说 the descendants of Aaron, 最有名的就是摩西的兄弟啊，在那个时代最重要的祭司，大祭司是亚伦 Aaron, 所以凡是亚伦的后代后裔啊 descendants of Aaron,通通都要追一下。 Who of course served in the temple, 他们的后代的这些子孙当然都是在圣殿里面服侍的，没有问题。好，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 OK, 好，所以到这边 OK 就告诉你
这一卷书里面，我们现在很明白了，这个历代志里面作者是谁，他大概什么时代的，不知道是谁，但是他写作的目的跟方向让你非常非常清楚他为什么写这卷书，他写的这卷书里面两个重要的主题是什么。 OK， 当时的时代背景是人心是非常沮丧的。OK， 建圣殿，圣殿没建成。OK， 弥赛亚不知道在哪里。OK， 万国万民应该要怎么样怎么样，也没有，也没有一件事情发生的。OK， 所以人心现在需要鼓励的情况之下，他写作这本书的时候，有两个主线非常重要，一个要提弥赛亚王，第二他要提的就是两个血脉的脉系，一个要提大卫王的这条线，另外一地要提这个祭司的这条线。那祭司当然很单纯了，祭司全部都是在圣殿里面服侍的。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好，我们请最后一页帮我们读一下这个最后一段好不好。 First in a line， 来，谁给我们读一下？我来读吧。好，请。 First in a line of the promised Messianic kingSo lots of the space is dedicated to tracing the line of Judah that led all the way to King David, to whom the Messianic promise was given. And then from David, the author traced that line up into his own day. The other family line that received lots of attention.Here is that of priesthood, the descendant of Aaron, who of a curse served in the temple. Of course. Who of course served in the temple.Very good. Well, of course, served in the temple. Very good, of course. 好，到这里有没有什么问题？老师，我想试着读一下。好，来。First is a line of the promised Messianic. 是这样读吗？ King, so lots of space is dedicated to tracing the line of Judah.That led all the way to King David, to whom the Messianic promise was given, and then from David, the author traced that line up into his own day. The other family line that receives lots of attention here is that of the priesthood, the descendant. I did some do.A descendant of Aaron, who of course served in the temple. Very good. 好，前面哈，注意一下 traces that line up into his own day. Up into 这个 up 是跟后面走的 up into his own day. 来 trace that line up into his own day. Very good.Up into his own day, okay? 所以这个 up to 就跟我们一般的 up to till today, 一直到今天我都没有收到钱呢，用 up, 从来不会用 down, okay? 永远都是到今天为止 up, okay? 好，有没有其他的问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好，这样子的学习的方法会不会对大家觉得怎么样？老师很好啊，清楚，大家会很清楚吗？会比较清楚，很好啊，消除所有的讲的就是疑难。所以我们这种学习方法就比较精，然后也比较深入一点。OK， 所以花的时间就会比较长一点。但是希望大家就多了解到底这本书，你要反反复复的，希望你把这个介绍的文章把它了解的很通透。所以以后你在读起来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啊，了解非常深入的了解 ，OK， 好，也方便我们以后读其他旧约的书的时候对他们的了解 ，OK， 好。
那我们今天就先停在这里 OK 好，下一次我们再介绍更多。我们希望把这个视频，这视频其实很短哈，但是你反复的读读通透了以后，你对这本书的印象就会非常非常的深刻。好，有没有其他的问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能不能把这个文字部分的话，从开始到后面显示一下，我们截一个屏。哦，可以啊。截一个屏，到文字截个屏。你要截一个屏。What is Chronicles, right？ 这个地方。是。OK。好 ，OK。好，再来这个部分。OK。好 ，OK， 再来，这里是 genealogies。OK。OK。好，然后 First Chronicle 这个地方开始。啊，好的。好，再来这个最后了，今天。啊，好，谢谢。好，好，所以这个老师，那个。Day， 就我们就刚刚说那个 into up into his own day， 变成那个 now， 直到现也可以这样讲吧，直到现在。Up into his own day， 他自己的这个，因为我们现在讲的这个作者跟我们是有年代差距的，纵然是作者写，就是讲这个录像的这个，他们写的是我们现在现代人。所以他讲就是说这个作者不知道是谁哈，这个作者呢就是把他一直追一直追追到他自己的那个年代，叫 up into his own day， 他自己的那个时代，从上面 OK 大胃王一直追到他自己这个时代，这样子。